竹晨明月，复复秋兰芳。分心凉夜发，随风闻我堂。来，来。四哥，嗯，你小时候喜欢吃什么呀？栗子。栗子？我小时候喜欢吃栗子。现在呢？随饼啊。还有昨天你带我吃的小吃，味道独特，意犹未尽。还有呢？还有南风知我意，追梦到西洲。我还喜欢这条小舟，我希望它能永远地停在这里。我喜欢和你坐在这里，看看风景，说说话。还有你。我还喜欢你。来，喝酒，四哥。好。现在你可以告诉我你叫什么名字了吧？我想了解你，想知道你的家人，想知道你的一切。你为什么总是一个人，还那么粗鲁？为什么总是喜欢打打杀杀的，总是让我心疼？没事儿，以后有我，只要你陪着我就好。以后有我保护你，你不是一直想知道我是谁吗？其实我就是。不用了，其实一点也不重要。因为你已经在我心里了。四哥，四哥。我叫离歌，但并不姓沈。我是一个孤儿，也是朱雀盟的一名杀手。我们从小跟着师父云游四海，猎物、执行任务，我们似乎都已经习以为常了。因为要刺杀彭城王，对付陆远，所以我隐藏进了沈府，成为了沈家大小姐。自从我进入沈府之后，我感受到了从未有过的家的温暖。我现在已经有家人了，他们都对我很好。曾经的我并没有什么喜好，心里只有仇恨。但现在的我呢？我喜欢比心酒，喜欢随笔，喜欢刚才那句诗，也喜欢这种小船。
还喜欢梨花，还有最喜欢你。现在我把它还给你，希望以后它能代替我守护你。是我太贪恋了，我原本就不该属于这里。有些人，有些事，也许留在记忆中才是最美的。侠女，侠女，侠女。为什么会